我想产品哈，在台湾做文创的东西，一定要有 story， 对，对，你知道吗？说说呢 ？Like listen，this is the favorite rice of the queen a princess 是吧？皇后。对 ，princess。princess 是公主，公主是queen queen。In our yeah, it's a traditional. We heard from a story， 就是一个杨贵妃。Tang Dynasty in China, a very beautiful queen. Capital city is northern part of China, but the region is in southern China. They ride a horse one by one to capital city to Beijing.好来，咱即马吼，拜托伊阁讲即个故事，即个蜂蜜酒的故事啦。没有，再讲一遍。因为他在 TVBS， 因为我现在这个都会上，我都会上网帮他宣传的，帮我们酒庄宣传。因为有你们的来吼，他今天牺牲了假日来陪我们哦，我真的很感激的。真的很感激，加班来，对，要加班一点点，加班。要不要薪水给你？我这个同学哈，就是很威严型的，你知道吗？他在他们家就是皇后，马骑要多吃这个。昨天。哎，你可不可以去吃些甜酒哦？哎，去吃起来。等一下，阿凤就会放松了，他就什么话都会讲了。阿凤，你要清醒一下，我不下午。要走出来，阿凤，你有这些好同学。我是被诊所绑住了。也不是这样了，看不开了。因为一直想说，给孩子还是将来有一个好的优渥的竞争环境呢，所以你还是要多赚一点钱。还是不错，他不会呛，他不像高粱会呛，会辣。但他进去入口的时候是不是呛，而是顺以外还会有点甜。以前没有这个外公，没有什么消毒的，都蛮用酒的。陈医师，你今天我们同学都替你解脱了。你可以每天喝三餐。不要，不行，我确实是不喝酒了。只有今天你们来，我喝，真的，我跟他讲过，我就是没有，我讲话就一定要算话了。跟你形容，我说他给我讲一万遍，他不会影响我的。不是这样。最重要的是，他讲一万遍没有用的，要我自己想要不少喝。我不是可以受被左右的人。哎，那个汤副厂长啊，你给我介绍这个米酒吼，是有一个啊情侣的话吼，饮米酒是安怎？他说听说如果会怎样啊？你在 TV 是不是讲了？在欧美国家，他们在结完婚之后，不是去度蜜月，是喝一个月的蜂蜜酒，在家里喝一个月。对，每天晚上的时候喝，为了要繁衍，然后可以增强体力，然后就可以繁衍，而且会什么意乱情迷嘛，对不对？哎，对，这句话我觉得我是要听到这一句话。你莫帮忙，他会的。原来是这样。就是我喝一个月，哎。要推广人口政策哈，就要推广那个蜂蜜酒，哎，哦，就要推广这个，因为它也好，让孩子多生，哎，男人强壮。哎，我听到男人强壮，来不及了啦，来不及了。
花松比较容易那个酸。对对对对对。而且可以增加。为了增加我们人口政策，以后就推行，以后就可以上来喝酒。大家都是来比赛喝。这样我们知道了，好，那这个要记起来。对。我这个上传以后，我说为了我会主题写说，为了推广，推广大家生孩子哦，请都来我们酒庄。哎，OK， 来这个蜂蜜酒，蜂蜜荔枝酒。